原标题，他真是有帅才无帅命，曾是新四军一把手，粟裕和陈毅的顶头上司。今天跟大家聊一个有帅才却没有帅命的人物，他就是饶漱石。现在有很多信息说，粟裕大将指挥的震惊中外的淮海战役，当时如果没有饶漱石在后方给予强力支持，结果还不知道会是怎样的。那就先来了解一下饶漱石这个人吧。他是著名的苦行僧，生活简朴，学识渊博，作风正派，严于律己，军政能力极强，其政绩得到过所有领导的肯定，以至于后来无论是统帅新四军还是华野，他都是首要人选。展开全文再说起淮海战役中的饶漱石。虽然此战是由粟裕和陈毅带领部队与国军进行的一次战斗，但是此战的胜利却离不开饶漱石的功劳。当时饶漱石担任的是后勤部重要领导，解放军的粮食和一些物资供应都很缺乏，是当时最难解决的问题。后来是他四处奔波筹来的一切物资，当时他还发动数百万人民群众给解放军运送物资。所以说粟裕和陈毅能打赢这场战役，他的作用当居首位。饶漱石的政治才能和军事才能在所有领导人中都是屈指可数的，可是天妒英才。有人说，如果不是1954年饶漱石倒台，在55年授勋时绝对可以进入元帅行列，而且应该排前五位，可是历史没有如果，因而他的革命功绩在历史中也难找到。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